前面的小道马车过不了了，各位只能随我步行入城了。二爷，那树林怎么回事啊？为何我们一提，众人脸色都变了？我出了趟远门，这才回来，具体的我也不是很清楚。只要各位记得，绝不能入那林子就好。潘公子，罗二爷离开天一城这么久，总算回来了。哎，公子小心！啊 你没事吧？没事。你怎么了？四姐没事吧？脚好像扭着了。哎，我们去前面坐会儿啊。走。慢点啊。还疼吗？适才我在树上采摘药果，不料摔了下来，多谢姑娘出手相救。你们与罗二爷是？啊，城外遇见的。二爷见我们要去天阴城，便好心带我们一趟。哦，可能伤着了筋骨，正好我在城里有家医馆，姑娘不如随我前去，我给姑娘好好看看。多谢潘公子了。潘公子，我赶着回家，就劳烦你带他们一程吧。好，好，谢谢二爷。就是这里。啊，让他先坐下吧。好。公子，哎，把药材放好。潘公子又请药材去了。哎，潘公子又采药要看病的，可得多注意身体。最近病情好些了吗？好多了。行，那我先去忙了。哎。就还是照着上次的方子抓。抹点药吧。哎，可有女医？处理伤口罢了，无碍。阿兰，你来。潘公子是大夫，人家是专业的，自然得他来上药。我算我欠你一次，快。行吧，那我便好心帮你一回。把药膏抹在脚踝处，仔细揉散开。嗯。疼吗，四姐？好了。没事吧？幸好没有伤到筋骨。潘公子，向你打听个事儿，那城外的树林里发生了什么？几位为何来到天阴城？游玩罢了。既是游玩，便不用多问了，早些离开吧。潘公子还是告诉我们，那树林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我们实在好奇的很。仔细说来，也是我的过错。城外树林常年被瘴气所笼罩，前2个月我研制出了去毒丸，百姓服用后方可入林中寻一些珍贵的药材。本是一桩好事，没想到就在前面了。小心点啊！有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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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鬼啊！
两人后来怎么样了？只有一人逃了出来，另外一人到今日都不知所踪。尸体也没找着。逃出来的那人回来一直说瘴气林中有鬼，没几天就突然失踪不见了。后面也有人陆续的进入瘴气林当中，却再也没有人出来过。直到今日，已有6人活不见人，死不见尸了。官府可有派人查探？倒是派了几拨人，却都无功而返。现在瘴气林已经是天阴城的忌讳，城中的百姓说林中有女鬼阴魂不散，所以再也没有人敢靠近半步。我看是有人装神弄鬼。哦，姑娘，你穿的鞋子是什么尺码？我叫人去买双舒适的，等伤好了我就。阿紫穿什么尺码我知道，我会去买的。那姑娘不如在仁安堂住上2日，有些客房是专门给外地的患者居住的。公子客气了，我们住客栈就行。今日我从树上跌落，幸得姑娘出手相救，雀鸟上枝，结草衔环，潘某对姑娘理应多加照应的。潘公子，换我阿紫就好了。好的，阿紫姑娘，那我先让人给你去熬药。你帮那几位客人安排一下房间。好的。我看那瘴气林啊，肯定有古怪。你看那儿。这画上的女子是哪路神仙菩萨？我怎么不认得？看画像底部的字。吴妻林思清，吴妻，谁的妻子啊？你说呢？按之前的方子再吃2副。好。伯爹，还按之前的。哦，潘公子性情温润，又是救死扶伤的大夫，实在值得结交啊。哎，不过我不明白啊，这些百姓为何都对他妻子的画像如此恭敬？那是因为林小姐是我们天阴城的恩人啊。是啊，要不是潘公子和林小姐，这天阴城早就没有了。此话怎讲？公子有所不知，天阴城水域古怪，城中百姓饮用此水，体弱多病，活不过40载。后来，潘公子和林小姐来了，让我们日日饮用他们特制的苦茶，天阴城的百姓才能摆脱病苦之日呀。医者仁心啊，潘公子，我们一行人商量好了，打算在这儿多住几日，方便阿紫养伤，你看怎么样？好的。可惜林小姐已经去世了。是啊，太可惜了。潘公子的妻子去世了。是啊。受了点风寒，没什么大碍，我让人去赚点药。啊，那麻烦你了，潘公子。阿兰姑娘，你与阿紫姑娘的房间在那边。你告诉我房间在哪儿，一会儿我自己过去吧。就在走廊尽头那间，另外2位公子的在隔壁。谢谢，那你先去忙你的吧。好的，阿兰姑娘。这次要救的炮灰又是谁啊？这次要拯救一条非常宝贵的生命。众生平等，哪条生命不宝贵？说吧，到底要救谁？这次要救的呢，其实是一株植物，名叫寒潭仙草。植物？草？纠正一下，寒潭仙草是花，不是草。那他干嘛不干脆叫寒潭鲜花啊？我说你让我救小黑猪就算了，现在居然开始让我救花了。我自然是有我的道理。该不会救这花也跟救人有关吧？时机到了，你自然就会知道了。
别卖关子了，说吧，这花怎么死的？过些日子死在天一城的瘴气林内。瘴气林，那个闹鬼的瘴气林。嗯。那花长什么样？嗯。你画了半天，就画了这么个玩意儿啊？我抽象派的。哼哼，是挺抽象的，抽象的我都想抽你了。哎呀，这伟大的艺术，总是不被人理解。我不怪你。哦，对了，这寒潭仙草是白色的，你可别找错了。拜拜。真是，这边请。哎，你脚上还有伤，先休息片刻吧。潘公子对皇姐还挺照顾的嘛。这个时节，你哪儿弄来的葡萄？好吃吗？嗯。哎，对了，潘公子说的关于瘴气林的事儿是真的吗6人进了瘴气林，下落不明。衙门的人只说是鬼魂作怪。明日我便去探查此事。我和你一起去。林中还不知道会发生什么，你留在仁安堂。放心吧，我会护好自己的。进了林中，跟紧我。嗯。先聊啊，把这个披上吧。潘公子对皇姐啊，肯定有意思。哎，你看，他正给皇姐披服呢。不过皇姐今天救了他，潘公子披衣服很可能只是为了表示感谢。还好我灵机一动，马上装死，这才逃过一劫。还真有这种事儿？对啊，我还是第一次听说。还有一次，为了采灵芝，我也摔断了腿，还好当时的山涧里啊有一条溪流，我靠着喝那溪流的水啊，足足撑了半个月呢。原来这人啊，靠喝水就能活着。在聊什么呢？我也来听听。我和阿紫姑娘说起我早些年闯荡江湖的事。阿紫，我刚去给你买了新的鞋和袜，你要不要回房间试一试啊？啊，我晚些时候再试吧。潘公子，你再说说你在北关荒漠的事吧。啊，这北关荒漠啊，与江南还真不大一样。你说七表哥真是的，早干嘛去了？你对子修的感情倒是挺了解的嘛。那当然了。阿紫姑娘身手了得，改日可否教教我？啊，蚊子，这个院子蚊子太多了。阿紫，你还是早点回屋休息吧。没事儿，潘公子，你不是说棋艺尚可，不如我们切磋切磋。好啊。来，七表哥早点休息吧。看戏看够了吧？走吧。我的脚伤已经无碍了，我和你们一同去瘴气林看看。我打探过了，失踪在瘴气林的6人并没有得罪过什么人，
若真是人为，对方恐怕并不是为了复仇。第一个失踪的人是在2个月前。入瘴气林前服用这个去毒丸，可免受瘴气之苦。切记，不到万不得已，千万不要使用内力，以免毒气攻心。你们真的要去那瘴气林中？找到那失踪的6人，官府不是重重有赏吗？我与你们一同前去。我也不信那鬼怪之说。潘公子，你不必陪我们去冒险。若不是我研制出了解药，城中的百姓也不会跑到瘴气林中。那就请潘公子随我们去一趟吧。潘公子，可曾听说过寒潭仙草？寒潭仙草，这个倒是从未听过。姑娘说的这个是？就是杂书上看到的。听说此花100年开花，1000年结果，返老还童，珍贵的很。这是花呀。名字倒是有意思。走。那是寒潭仙草吗？狗血剧里，奇怪的花都长在悬崖峭壁上。可这怎么摘得着啊？等我一会儿。潘公子说过不能使用内力。宇文公子这是？是要采那花？知道你武功高，可万一……你下回别再这样了。阿兰姑娘喜欢这花？什么花呀？你捧得跟个宝贝似的。不是跟你说过吗？仙草100年开花，1000年结果，珍贵的很。那个阿兰姑娘，这花叫做朱布里花。朱布里花？天阴城漫山遍野都是，不能入药，也不能吃，野猪都嫌弃。所以才叫做朱布里花。朱布里，但是阿兰喜欢呀。小心点儿，别走散了。我们又回到了原处。
这个地方实在诡异的很，我们还是尽快离开吧。年轮稀疏的一边是南边，我们朝那儿走。阿兰姑娘果真聪慧。杂书上看到的。走。走。你们看。跟紧我。中毒了。这是城北的李木匠，失踪的6人之一。他怎么了？看这个症状，好像是食用了大量的五肤草，五脏六腑毒气入侵，这才导致昏迷不醒。五肤草，五肤草是药，也是毒，它能解瘴气之毒，却也能入侵五脏六腑。食下此草，只能慢慢等着毒气攻心。毒发的时候，如同万重噬骨，生不如死。一般人还真忍受不了毒发之苦，情愿自尽而亡。没想到这天阴城竟然会有五肤草，我以前只在书上见过。有办法能救醒他吗？暂时压制住毒性了，回去我试一试，看能不能救醒他。就在这儿住上一晚吧。乖，乖，林小姐，乖，林小姐，潘公子，没事吧？没事。林思清，乖，为什么会喊思清的名字？乖，难道思清？潘公子，李小姐是怎么过世的？几个月前，思清为了救落水的百姓而亡。那时我正在外地行医，是好心的邻里帮忙下的葬。思清为何会？
阿紫，喝点水吧。潘公子，我听说您一直待在天阴城，是因为林小姐喜欢这里。成亲以后，我们本来想云游四海，哪料到来到了天阴城，她便不愿意离开了。那时的天阴城一片衰败之气。玉哥哥啊，以后我们就住在这里吧。院子里种些草药，那间屋子就专门给你炼药用。天阴城的百姓啊，都活不过40载，别人都恨不得离得远远的，你倒好，反而赖着不想走了。可是我们来了之后就会不一样了。我觉得天阴城以后肯定人人长命百岁。你再炼制出一些可以解胀气的药物，从此这里山清水秀，鸟语花香，你说多好啊！也不知道他哪来的勇气，竟说要让天阴城变成世外桃源般的地方。他那点可怜的医术，还是无聊的时候跟我学的呢。听仁安堂的学徒说，林小姐还曾帮助当地的百姓赶走了一伙强盗。他总是有点鬼主意。林小姐心地善良，难怪城中的百姓都对她尊敬不已。都说她纯真、善良。而我觉得，他是傻。掏出来的总是一腔热忱和善意。若是他能为自己考虑一点，或许就不会为了救别人而丧命了吧。哎。我不冷，多谢齐表哥。你和我不必这么客气。若无意，便不要平白让人误会。知道了。你想什么呢？若我没推断错的话，此事和暗门云长有关。云长？李牧将手腕间的伤口，应是冰魄阴司所致。刚刚我们在树林里遇见的那个白衣女子，很有可能是扮成了林小姐的样子，所以李木匠才会那么害怕，以为看见了鬼。可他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云长又在其中扮演了一个什么样的角色呢？好了，别想了。回去以后，我会好好调查一下林思清的死因。
夫君，你回来啦？今天怎么这么晚？没什么事吧？怎么啦？时候不早了，早些休息吧。你抱我过去。你今天怎么有些奇怪啊？是吗？莫儿他们已经睡了，天色也没有特别晚，不如……这梦境竟然如此真实。怎么了，夫君？你要伤我吗？阿兰，阿兰，醒醒！阿兰，我们进入了幻境。幻境？四姐，子修。四姐，子修，四姐，四姐，四姐，刚刚是，应该是让人沉浸在其中不愿意醒来的梦。我曾在医书上看过，有些花草会让人陷入幻境，而后沉溺其中不愿醒来。莫非是此花让我们陷入幻境？泥土翻过，是有人故意种下的。之前在瘴气林失踪的人，会不会也来过这座房子？你们先睡，我来守着。天亮我们四处去看看。你受伤了？皮外伤，无碍。
好啦。那幻境是心中所想。你在幻境当中看到了什么？什么也没看见。那你呢？你在幻境中又看见了什么？娶妻生子。娶妻生子。想不到你念念不忘的居然是娶妻生子啊！哎，你幻境中的妻子是什么类型的？美若天仙，温柔可人？很想知道。八卦嘛，也不知道是哪家的姑娘这么想不通，嫁给了你。哎，你那妻子叫什么名字啊？你看我干嘛？我若不说，你一辈子都不会知道。除了你，我还会娶谁为妻？我在幻境当中看到的人是你，想娶之为妻的人也是你，现在是，将来也是。我以前从来没有想过娶妻生子。带兵上阵杀敌，我想的是会不会战死沙场。回来以后，我想的是为父母报仇。直到遇见了你，我才觉得将来的日子有了令人期待的其他模样。阿兰，你可愿意和我此生共白首？与你共白首的女子不会是我。你在幻境当中喊的是我的名字。没遇见花红轻落，月阑珊映烛火，叹岁月蹉跎，耳边低语似墨。一段执着心魄，残笑风干成笔墨，独饮空闻，随光一辗转。你看到的果然是我。我确实看见你了。你与父皇说同意取消我俩的婚礼，我心中甚是欢喜。我先去休息了。
公摆手的女子，不会是我。你与父皇说，同意取消我俩的婚约，我心中甚是欢喜。清唱。